OK。顶回读到倒位呢？生笑变做真实吼。老大家透早透暗，就烧香点火，伫佛的面前停茶拜糕仔包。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官。红架顶遐个茶，甲伊拼起来。我即摆咧读的是，你若看我迄个山顶文本或者是直播的吼，即个一页顶头有一个数字8吼。我即摆读到数字8，第二真2、3、4、5、6、7，第二算第3段啦吼。真2、3、4、5、6、7，第6抓吼，真2、3、4、5、6、7吼。我对第3段勤官才搁开始读起啦吼。勤官红架顶遐个茶，甲伊拼起来，免得互茶干得等吼。志勤笑讲安领。茶干太着等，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吼。大家无啥歉意应讲，哟，真是有影会食咧。迄是一个意思若定。志勤讲，迄是无影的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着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就是生咱灵魂的上帝。伊咧出日落雨，互咱食穿。用吼，照顾咱，搁疼惜咱，找耶稣来救咱，找耶稣来救咱，咱着反悔罪吼。我先读到遮，历史到遮。好，接着开始有淡薄仔开始宣告吼，开始你迄个因为我较早讲政令宣导啦吼，因为毕竟这是牧师写的小说吼。好，来，佮开始对遮看吼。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吼，勤官红架顶遐个茶，甲伊拼起来，免得互茶干得等吼。咱顶回头读到遮啦吼。讲即个茶干，忽然间来出现茶干吼，茶干应该是讲即个。妈祖婆边啊，身躯的即个仆人啊，吼，应该毋是干那红晒茶啦，毋过伊即遮就是讲，因为伊拄则讲的是讲红架顶迄个茶甲撇掉嘛，吼，莫互茶干等吼。志勤就笑讲吼，我开始啊吼，基督教信徒定定会做即项戆代志吼，就开始啊吼。志勤笑讲，我讲是我讲的啦吼，歹势啦吼。我最近定定拢批评哦，实在是无应该，毋过我就感觉真正是讲吼。志勤笑讲，安领茶干太着等吼，我就开始讲啊吼。茶干哪着等啦吼？为什么要等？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吼，咱妈祖婆无爱食这冷茶吼，你茶干，你这就是你的空气嘛吼，你着爱晓甲拼讨角吼。好，来，即句来大家看吼，志勤笑讲吼，这应该免什么过色吼。安领这嘛免讲吼，因为你即嘛你可能看歌戏吼。是文的即个报道戏，可能会去听到内底迄个大师讲安领吼，叫老母叫安领吼。
即个老母的叫法吼，其实伫咱的语言内底是，毋是母，就是娘啦吼，就是像只安娘嘛吼，母或者是娘吼，甚至是因为后来可能是，应该是后来是少数民族，或者是来台湾了后受平埔族影响，会叫姨吼。有个人叫老母叫姨吼，你可能即马少年时阵无可能听会到啦吼。我即阵我阁听会到，阮共阮的叫老母叫姨啊，嘿。名称这物件吼，叫惯势，你着正常，你着袂感觉讲有啥物好奇怪吼。人叫因老母就叫姨啊吼，叫老母叫姨啊吼。咱敢若即么叫老母叫拢叫即个叫 grandma 吼，即么叫妈的叫 grandma 吼，伫台湾吼，因为妈是妈即个用词伫汉语内底是 grandma 的意思吼。咱来查一下啦。我讲后壁讲吼 ，google， 毋是啊，好 Google， 我本来是要查迄个汉典。好，来吃，即马大家惯势叫老母的即个妈哩。当然毋是早即马的书店啦，即马书店当然就是其实这项北方语吼，就是北京，甚至佮北京对透纳入去北京的即个外来语可能有关系啦吼。伊甲即个，你若看，这是即马的规则吼。第一个，即马规则是第一个称谓对母亲的称呼吼。定定贴字，妈妈、爸妈吼，好，或者是对母亲同辈的即个女性尊重，比如讲舅妈、姨妈吼，其实这拢是华语在安尼叫吼，就是北方话吼。所以第三条是北方人对伯父的称呼是引动即另外用另外一个汉字吼。这就是即马拆开，因为即个马里含即个马里，即个顶头即个马边啊，马里边即个马里含即个马里呢，伊咧指共款的物件吼，结果只好拆开，因为即个毋是马里边的即个马里，伫古早来，伊是用来指称 grandma 迄个等级的啦吼，张妈、奶妈吼，对年长妇女的尊称吼，大妈。好啦，咱毋是要看即嘛现代书典，来看国语书典，或者是国语书典，或者是康熙字典吼。哎呦，哦，这是母马吼，叫做妈吼，或者是康熙字典呢。所以康熙字典敢若讲是母马叫做妈吼，就是即个妈，即个马里边的妈，伫汉字原本的用法，一个是用来称母马啦吼，毋过叫阿嬷咧。OK， 所以是毋是我咧摇啦吼？是毋是因为伫台湾？叫阿嬷，所以才甲即个本来称母马即个妈字摕来用。我另外查即个，即马人惯势用的即个妈字吼。嬷嬷吼，其实读做嬷吼。嬷嬷嘛是母亲的俗称嘛，我看康熙字典。颠倒即个是康熙字典来讲，即个颠倒是称呼老母做嬷吼，所以即个颠倒毋是
祖母吼，毋是 grandmother， 即个是 mother， 啊，迄个呢，伫台湾另外迄个马里边的伫台湾人的意思来对是 grandmother， 结果呢，即嘛已经拢吼套人乱七八糟吼，台湾人甲即个北方人用来做 mother 的，叫做阿嬷，摕来用做阿嬷的迄个汉字吼，摕来做 grandmother， 甲本来迄个台湾人惯习用的即个 grandmother 呢，即嘛摕来做 mother 用吼，迄就是台语，佮受到外来语吼，就是像北方的方言吼，北京语影响，煞规个变乱去吼。好啦，变乱去就变乱去嘛，我拄则讲的吼。人阮着惯势叫姨啊，为虾米袂当吼？啊，所以你即嘛要甲 grandma 叫 mother 嘛会使啦吼。即嘛已经惯势啊吼。其实我自细汉我嘛是叫母啊，叫妈吼，叫妈吼。啊，但是我发现最近我向阮兄弟啊吼，逐个讲起老母，其实拢讲恁母啊，拢讲母啊吼，较罕你讲妈啦吼。伫咧即个语言习惯内底啦吼。OK 啊，哎呦，咱来讲对遮来。好，芹瓜红底顶红架顶遐个茶吼，甲伊拼起来吼，免得互茶干咧等志芹笑讲安领吼，对安领开始讲起吼。好，来讲对遮来好，安领吼。就是老母的叫法啦，吼。啊，所以看你惯势安怎叫就安怎叫啦，吼。我就是甲即个我所理解、我所较早所思考过的物件，和各位分享，吼。所以你即嘛，你若去看网牌上清楚，你伫台湾你网啊埔你行凊彩看，你所看的顶头拢是安妈，吼。当然，伊毋是讲恁老母啦吼，伊是讲即祖公祖妈嘛吼，就是迄个 grandmother 的意思吼，已经是祖级的吼。像查某拢是阿妈嘛吼，查甫拢是阿公嘛，公妈吼，拜公妈的意思就是安尼嘛吼。所以迄个妈伫台湾人内底迄个汉语使用法，迄个马里边的妈绝对毋是妈的吼，迄是即马才可能这50年才开始改变吼。就是战后才开始出现啦，我相信吼，因为战前吼已经足侪人叫卡送吼，受到日本人影响，已经足侪人叫卡送吼，叫卡送。好，安领茶干太着等啦吼，太着等吼，太即字咱应该是几十个，我无去看吼，你有兴趣家己去查啦吼。太着等就是怎样着等，为虾米着等吼？太就是即种伫台语内底迄种反问法吼，太吼，太安尼吼，就是安尼吼，即种法吼。啊，茶干哪会着等吼？为虾米着等吼？即个太就是安尼问法吼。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吼，伊若看着讲妈祖婆看无爱食奶茶吼，食茶吼，茶是用食啦吼。啉当然即嘛是会使讲啉茶啦吼，但是茶嘛会使用食吼。就会晓拼桃角吼，啊，茶干你看妈祖婆若毋爱啉奶茶，你着爱会晓嘛吼，会晓拼桃角，拼咱进前拄好有看过一遍吼，后头顶头讲甲红架顶迄个茶甲拼起来吼，咱有看到即个拼哩吼，前一集啊是前一集才讨论过吼，你用差不多要50分时间你解说即个吼。恭喜各位！我今仔日拄则做设定的时阵，看见讲我已经录52集啊吼，52集就是意思就是咱已经读即本小说读1年啊吼，咱读1年才读到第24页啦，这是24页，吼，1年52礼拜，数较歹吼，一礼拜平均册读无到半页啦吼，咱一礼拜平均册读无到半页，咱读足慢的吼。
啊，这嘛是我所本来就按呢按算的吼，我并无打算讲要这本小说就要紧紧啊个读过，其实我是读过啦，我有读过一遍啦吼。你若有兴趣读这本小说，当然你家己私底下找时间去甲规本甲读过吼。这本小说本来应该上下两本啊，伊下本已经老实啦，已经遗失去啊吼。故事你再家己去选，为什么遗失去？好，来，第一讲太着等吼，到遮好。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饼土角吼。土角应该嘛捌看过吼。土角无就是我进前伫另外，无就是毋知吼，反正就是应该捌见过吼。土角就是丢弃吼，蛋意煞吼，蛋意煞就是蛋土角吼。好啦，再查一下词典啦。这土角 KAK 土角歹势，我读毋对去吼。第8条土角，那字嘛无土角。但你大词典竟然无，是我倒位写毋对，还是因为有其他的腔口？我查看觅。有蛋角哦，有蛋角。有蛋角，烫迄角，饼迄角，伊无土角。交一个。扣角嘛吼，扣角原来是扣起来迄角，无用的废物的意思吼。扣角，OK， 放角吼，角本字是毋是着气煞的意思啊？因为来我看嘛，敢有一字高一字角字。古一字角字，就是蛋的意思哦，就是蛋，就是结石头的结吼，结，伊就是结吼，本条结。东华腔读说角，蛋迄角，但是我是拢较早捌听阮阿公拢读，伊嘛是读角啦吼，伊无读角吼。所以角就是蛋的意思吼。好，但是伊无土角啦吼，土角无土角，我看觅我来用土字来查看觅啊。无，确实是无吼。好，有真意外讲无收土角这个事啦吼。OK， 土角就是蛋迄角吼，就是角就是那看拄则迄个角字就是蛋的意思吼，土角。扣角是扣起来蛋吼，土角是毋是土起来蛋，就会晓饼土角吼。毋知吼，我朋友吼。好来，继续讲来吼。大家无啥称义应讲吼，无啥，大家无啥称义应讲。啥物叫称义呢？
称义是毋是称心如意，叫做称义吼。查看卖啦吼，无一定知，对咱查看卖。THHENG 请第3条伊第3条，无吼。我有的是称心如意啦吼，称心如意啦吼。啊，无啥称意，就是无啥欢喜嘛吼。大家无啥称意吼，无啥欢喜吼，因为你这新妇仔应话吼，应该才无礼貌吼。叫你去甲茶换掉，你意见遮多吼。踮咧遐啥物地干啊，着等安怎吼？就甲大家吐槽啦吼，吐槽这台语用法吼，即么通行全世界吼。大家无啥称意，硬讲，哟，啊，真实有影会食咧吼。哟，真是有影会食咧吼！讲哟啊，我安尼讲，你当作真诶就对啦吼。这其实都已经无啥欢喜诶讲法啦，再安尼吼。我甲恁请起来做主持人吼，后骹诶朋友再麻烦你按来吼。哟，真是有影会食咧吼！啊，我安尼讲，你就安尼信啦吼，袂要紧啦，做你安尼信吼。其实这种讲法话，这毋是真正好听，这毋是真正欢喜的讲法吼。伊头前已经讲啊，大家无啥欢喜啊吼。哟，真是有影会食咧吼，你当做真诶哦，啊当然嘛是袂食吼，真是有影会食咧吼。迄是一个意思若定啦吼，这是讲一个意思若定啦。我即马讲互明白，讲你明白啦吼，你毋通甲我当做我空诶戆诶就对啦。你甲我因迄句话时阵，意思讲我戆诶，我笑诶就对啦吼。你是啥物意思啊？哈，对无？安尼听有无？这就是老大家诶意思吼。做新妇诶安尼用啊，当然嘛足无欢喜诶，就是所以讲出来这话嘛是足无欢喜诶，就看会出来吼。即种表达法吼，你。学一个语言的时阵，要学的就是这种美感啦吼，就上歹学的，尤其是上歹学，佫是这啦吼。字典词典也袂甲你教吼。好，真是有影会食咧，迄是一个意思若定吼，这是一个意思若定啦吼。我即马解说听，即马你若看这个问题安尼讲，是足心平气和的解说法吼，迄是一个意思若定吼。就是我拄则讲的，迄是。讲拍一个譬如啦，吼，你毋通当做真诶啦，吼。之前就讲吼，啊，这个白板甲白板佫继续印啊，咱来看白板继续安怎印法。之前讲，迄是无影诶代志，你毋通去拜伊教安尼吼。我拄则讲这基督徒做即种讲代志，定就是来即嘛做这讲代志吼。迄是无影诶代志，你毋通去拜伊教安尼吼。就讲即种讲话，甲人当作是空诶讲诶吼。老大家已经甲你讲甲足明白，我毋是空诶，我毋是讲诶，你毋通甲我当作空诶讲诶吼。但是伊即嘛即句话嘛，佫是安尼甲你当作空诶讲，你甲你教化吼。迄是无影诶代志，你毋通去拜伊教安尼。所以其实我要就是，我毋是今仔日要反对基督徒，我是要甲基督徒恁讲，恁要教化别人，拜托诶，姿态放较低咧吼，毋通用即种方式去。甲别人当作空诶讲诶去教化吼，人无一定会无欢喜啦吼。当然，你今仔日目的就是要互无欢喜，这当然另当别论吼。你做你白目袂要紧吼。啊，你若无爱互无欢喜，你真正诶目的是要希望伊会当赞同，你会当徛我你即边，就毋是安尼做法啦吼。你无应该用即种态度，或者是无应该用即种态度，可能是足真诚、足真的啦吼，就真正有迄个心啦吼，但是吼做法就毋对啦吼。你徛伫足悬的即个姿态，要甲人教化，无几啊会欢喜的吼，迄是无影的代志。我即满嘛是要考劝咱台语考改啦吼。其实连我家己都犯这错误吼。有时啊，你着徛伫足悬的姿态，啊，所以别人一听就无欢喜。
无毋对，我无信教，我毋知影恁的上帝，我毋捌恁什么耶稣基督，什么我毋捌恁，我毋捌恁什么什么台语什么八什么什么八调什么吼，什么即变调要关变价，什么有诶无诶，这我毋捌，无毋对，我毋知，我嘛无兴趣知，你今仔日毋免徛遮悬甲我钱我诶片啊，伫你甲我骂吼，或者是对我即种态度吼，即种教化态度，我自己也著袂爽吼。我搁较安怎介意台湾文化？我搁较安怎对台湾有一个心，有一个情？我就是无介意你即种态度，安尼。咱台语考其实定啊犯一个错误吼。大家互相勉励啦。我毋是讲各位，是讲我家己嘛是定定犯即种错误吼。迄是无影诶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吼。我看嘛，即句话什么解说？无影，就是，迄毋是真实诶吼，就是台语就讲无影吼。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吼，做什么代志到什么程度吼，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啊。所以你拜伊到安尼，当啊台语内底动词来讲做即个动作到安尼，就是做甲遮尔啊定真，做甲遮尔啊吼，已经到一个足悬的境界吼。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吼，就是你毋通拜甲遮诚啦吼，毋通拜甲遮诚心嘛吼，意思就好啦吼。啊，你着知明知迄是假的啊，你搁拜甲安尼啊，当做真诶，踮咩啊？第一冷啊，着搁换烧诶，啊，着爱遮废气啊，啊，你着明知假的啊，搁吼 ，OK。好啦，咱继续看啦吼。今仔日台语教无做，道理讲一篇遮大篇吼，已经姿态徛足悬啦吼。着敬拜创造天地海吼万物的主，后来开始正式进入迄个正灵宣导的迄个阶段。着敬拜创造天地吼，这就是圣经内底一开始所讲的吼，创世纪内底一开始就是讲这个故事啊吼，讲上帝用7天创造天甲地吼，等于是就开始要传教啊嘛吼，就开始甲圣经搬出来，第一句就开始教吼，对圣经第一句开始教起啊吼，原起头上帝创造天甲地吼，这是圣经第一句，你家己去显就有啊吼，原起头吼安怎？着敬拜创造天地海吼，天甲地啦，我讲地，阮东华腔吼，惯势讲地吼，土地公吼，土地公啦吼，较袂讲土地公啊，但是会讲土地啦吼，啊，你倒地吼，会讲地吼，骹踏实地吼，阮会讲地吼，这是腔口差啦，无啥物对毋对的吼。着敬拜创造天地海吼。天地啦吼，咱伊安尼写，咱安尼读吼。天地海万物吼，毋是干那天地海和万物。即世间你所看到的万物，你摸会着，你闻会着，你感受会着，所有万物拢是上帝创造的吼。主吼，主就是 the Lord 吼，主就是上帝吼，就是平常时咱讲即个人甲人中间内底分。悬加赞处的时阵，讲主的时阵，就即个人是你的主人嘛，伊的赞处较悬嘛吼。啊，所以定定就基督徒就用主来表达上帝吼。但是呢，即嘛基督应该是讲即嘛的即个基督徒啦吼。古早即个犹太教的主当然是指上帝尔，但是基督徒的主就变成个有。耶稣基督啊，所以有时你会听到啊，主耶稣基督吼，就是因为伊讲三位一体上帝，就是上帝分做三位一体三个位格吼。耶和华、耶稣基督吼，拢信耶吼，哦，这拄好吼，拢信耶。耶和华、耶稣基督吼所共是吼，爸囝佮圣神，圣神的圣灵吼，华语叫做圣灵吼，爸囝圣神三位一体的上帝。就是即嘛基督教所讲的主哦，所以当伊讲主的时阵，有时啊你来问个清楚，你是你讲倒一个吼？OK 啊，所以伫这写是讲耶和华啦，因为原起头创造天地万物的，这是耶和华吼，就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吼，就是
生咱吼，其实我为虾米我有时啊，甲基督教教义的部分小归说清楚吼，因为你若有机会接触到，你会互因讲，你会互因讲甲回过无啥吼。因为一般基督徒其实对因家己的三位一体上帝都认捌就足浅的，足粗浅的吼。伊家己都毋知影讲，我到底即摆讲的是倒一个位格吼？到底是上帝，还是耶稣基督，还是圣神吼？家己足侪，我甲你讲，10个有9个半吼，基督徒分袂清楚啦吼。即嘛伫台湾啦，我毋知外国可能较好一丝，基督教教育做了歹吼，就是安尼啦吼。所以你比较捌的时阵，伊就毋敢用客观的姿态甲你宣告吼。好来，就是生咱灵魂的上帝吼。一般基督徒当你讲上帝的时阵吼，其实因嘛讲的一般是讲耶和华啦，伊袂去指耶稣基督吼，袂去指基督吼，袂去指耶稣啦吼，因为上帝，但是其实伫咧你若讲伫咧即个基督教教义内底，耶稣嘛是上帝吼，圣神嘛是上帝。伊三位一体上帝嘛，所以这三个拢是上帝啦吼。但是即基督徒拢袂惯死安尼讲，伊毋知影讲原来耶稣嘛是上帝，伫咧基督教的教义啦吼。我讲的是正统基督教啦，其他阿里不达吼，太侪我都袂讲啊。好。所以创造天地万物嘛，当然嘛创造咱的灵魂嘛，吼，就是生咱吼灵魂的上帝吼。有时啊，伊会讲生啦吼，所以爸生囝吼，囝生就是伊会讲即咱拢是上帝所生的囝吼，有时安尼吼。好，咱继续看吼，伊伫出日落雨，我看下时间8点半。伊伫出日落雨吼，就是这拢是上帝你做主的吼，上帝所伊的意志所达实所做成的吼。伊伫出日落雨，互咱食，互咱穿，互咱用吼。咱这一切拢是伊所赏赐啦吼，互咱食，互咱穿，互咱用，照顾咱吼，佮疼惜咱吼，找耶稣来救咱吼。所以我对他讲有讲无？讲伊讲的这上帝是耶和华，找伊的囝耶稣来救咱吼。所以顶头这上帝拄则还讲的上帝迄个事吼，伊其实是 specifically 啦吼，专门去指迄个耶和华吼，毋是讲耶稣。找耶稣来救咱吼，咱就还悔罪吼。当然这篇小说是牧师写吼，牧师无可能毋知影我拄则讲的迄啦，伊绝对是拢理解，拢会晓的吼。好，我即马讲的是长老教的牧师吼，其他阿里不达，其他六个、十个迄寡新教派吼，迄个歹讲啊，迄寡牧师读壳内底对鼓的，我一堆啊吼，对水的一堆啊吼。咱着还悔罪吼，找耶稣来救咱吼。伊伫出日落雨吼，即个伊会当注意嘛吼。当时要出日，当时要落雨，你毋免算吼。上帝要出日就会出日，要落雨就会落雨吼。所以内底圣经内底是当时变可汗的天吼，可汗的即个季节内底忽然间落大雨吼。大家你望落大雨。望袂着时，上帝要讲要落雨就落雨，这种故事内底是有诶，圣经内底有吼。好，但是圣经本来是内底一本全部拢神迹诶字嘛吼，即个内底诶故事一堆拢是神迹吼。伊伫出日落雨，所以你要讲
即个世界上迷信的资内底充满上侪迷信的资内底，圣经绝对是其中一本哦吼。你毋通想讲迄寡伫个庙囥伫个庙口庙埕边啊，迄图仔内底迄啥物地狱游记、天堂游记，迄才是迷信。我甲你讲，圣经内底比即种迷信多太多吼，一大堆咧吼。好，伊咧出日落雨，互咱食清用吼。圣经内底当然是有足好诶文本吼，我毋是讲我其实我袂讲无解诶圣经，我拄则咧讲是批评圣经吼。圣经内底有足好诶文本，有足好诶即个甚至诗歌吼，足好诶文字吼，伊诶用诶即个语句吼，实在是有诶是足赞诶吼。我毋是讲迄种华语和合本所翻译诶迄种足华丽汉字诶迄种赞吼。圣经原文是希伯来文，后来新约的部分是希腊文。希腊文我较无太确定。希伯来文是一种足朴实的这种文字，伊无像汉字内底遮尔侪华丽的用字吼。哇，这共一个物件会当用到足罕用的这种字，伫个古早字内底找，哇，水的用字安尼吼。希伯来文无即种，希伯来足朴实的吼，所以迄用字足特别吼。但是毋是讲特别就歹，我一直讲，咱读白话文的人，足侪会当写甲足好诶，会当写甲足活跳，会当有内底有足好诶即个意思伫内底吼，嘛是会使用白话，嘛是讲会做到吼。OK， 所以我拄则讲，我毋是咧批评圣经迷信吼，毋是迷信。我讲一律拢迷信吼，不管啥物宗教方面的字，绝对就是应该爱迷信才对啦。无你要叫伊信啥吼，就是拢要信神嘛，信你看袂到，信你迄种无可能做会到，咱人无可能做会到的代志吼。我毋是批评圣经，我即满咧圣经内底有好的部分吼。除了迄寡信仰迄种迷信的部分，伊嘛是有足侪好的部分吼。但是我要讲，即阵是无要解释，讲我要讲好诶，毋是讲我用字华丽啊，什么华丽，毋是啦。你若要学什么华丽文字，无你就毋免啦。你去现希腊字上侪啦，内底上侪啦，一寡内底10声内底9声半，你要表达伊诶华丽诶部分吼，伊毋是真实真，伊咧诚心敢若占甲无甲半声安尼啦吼。这种文字太多吼，什么八股文迄种吼。好来，转来遮吼，转来小说遮吼。伊咧出日落雨，互咱食吼清用吼。出日落雨，即个是咧讲上帝伊诶能力嘛吼，互咱食清用，讲伊诶讲上帝会听啦，就是伊会供应咱吼，照顾咱吼，佮疼惜咱吼，这后壁讲的是上帝的慷慨，上帝的疼偌大吼。所以呢，找耶稣来救咱吼，这就是犹太教了后，耶稣基督以后的基督教的这个教义的演变开始，伫遮到疼惜咱这是犹太教，佮进一步来就是找耶稣来救咱吼，这当然是。这个后来耶稣教就对遮开始分别出来吼，找耶稣来救咱吼，因为耶稣讲伊是上帝囝嘛吼，伊本身称讲我是上帝囝吼。其实安尼犹太人已经足袂爽吼，你讲啥物意思吼？啊，当耶稣意思讲甲搁较白，就是讲我就是上帝的时阵吼，哇，这不得了吼，群情哗然吼，华语就安尼讲，意思大家都开始变道啊吼，大家安尼表达搁较直白啊吼。当耶稣讲我就是上帝的时阵吼，大家随便道啊吼。所以为虾米甲耶稣基督钉个十字架？你好大你安尼讲，我毋敢甲你钉十字架，我当然甲你钉啊，因为你异端嘛，你甲你讲你是上帝嘛吼，上帝敢若阮拜迄个在上帝，你凭啥物讲你是上帝？你好大讲你上帝，我甲你钉个十字架，你有才调做你甲你行落来。安尼你理解无？我今仔日无教大文甲各位甲基督教吼，希望各位当对基督教足侪理解吼。你理解愈深，你会当
尤其是台语科，你会拄着足侪基督徒啦，吼，你可能会拄着足。当然，咱会尊重伊啊，尤其是其实长老教会已经算伫台湾内底算已经足有北长的基督教吼，基督教的，所以毋通见到面就甲要共批评吼，无一个人介意吼，就算今仔反过来讲，你嘛无应该徛一个足悬的姿态来批评基督徒啦吼。好，为虾米？我拄则讲为虾米犹太人会甲耶稣基督定个十字架，就是因为安尼吼。你好当讲你家己是上帝嘛吼，我著甲你定个十字架吼。有才调你家己行落来嘛，都无才调啊！真正耶稣著死伫十字架嘛，吼，照熟悉的吼，讲意思就是十字架，死伫十字架。只是人伊照伊家己本来所讲的参语就是预言吼。耶稣基督照伊所讲的参与，第3天后佫活，伊死了后3天，第3天佫活吼。人的信仰是安尼咧展现的吼，毋是直接对十字架行落来吼。好，找耶稣来救咱吼，来拯救咱。为虾米？因为咱拢有原罪嘛吼。这是犹太教的开始，就是安尼吼，就是上帝创造天地万物，做一个足好的即个伊甸，即个爱甸园啦吼，互即个阿当夏娃大吼，结果因犯罪吼，所以即个罪就是安尼开始带即个罪来吼，人类就是安尼带即个罪一直到呾吼。所以找耶稣来救咱吼。你若譬如讲你含我，咱伫咧台湾大汉的，咱自细汉无迄个原罪观念嘛，咱嘛无即个文化吼。凭啥物我是爱靠你救吼？所以找耶稣来救咱，是因为咱迄个罪性啊，耶稣要来甲你赎罪吼，替你赎迄个罪啦吼，就是从此以后，我甲你即个罪担起来吼，你已经无迄个罪啊吼。所以这拢是基督教内底教义啦吼。你若犹太教就无啊，犹太教因为就无信耶稣嘛，伊哪有啥物耶稣啥物我耶稣替我甲罪洗清我的罪，替我赎罪，这种道理里来对无嘛吼？这拢是耶稣基督以后的吼。找耶稣来救咱吼，咱着还悔罪吼。所以即句话就甲我拄则要讲的甲拄则鬼说的，我拄则鬼说讲掉嘛吼。找耶稣来救咱。救啥物？救就是要替咱赎罪吼。好，也就是讲，你人生所有苦难，其实就是对罪来的吼。你为什么你会散吃？为什么你会无钱人开？为什么你即马艰苦病痛破病会啥？有诶无会拄着男朋友甲你分开吼？是物件你上喜欢诶物件摔歹去吼。这拢是对咱的人的罪来就对啦吼。好，咱着反悔罪，所以咱着反悔罪吼。你反悔罪就是你着爱反悔啦吼，你着爱对你的罪性爱有理解，你爱知影讲我是有罪性，我带罪性，我要反悔啦吼。好，时间过者，好，搁有来继续。好，咱今仔日大家读无多吼，因为真正拢无啥物困难的嘛，我无讲。你爸比无伫个，敢有人？还是标本甲，若有啥物需要进一步去现离电书店，也是有问题，再甲我讲吼。好，来后一页。为什么我的 mouse 个无反应？好来。咱着反悔罪，信耶稣吼，才会得到救吼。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啦吼。伊的理路是安尼吼，你反悔罪袂得到救哦吼，毋是讲你反悔罪就得到救吼，你心内安怎反悔拢无效吼。爱信耶稣，你才会得到救吼。就是这毋是基督徒家己黑白讲的吼，这拢是耶稣讲的哦吼。这是耶稣讲的，耶稣伫咧圣经内底是安尼写，应该是讲圣经安尼记载，耶稣伊家己讲吼。我是讲新约啦，吼，毋是讲犹太人迄本吼。耶稣甲你讲，我就是真理，我就是道路，我就是生命吼。
无透过我原文安怎写我袂记啊，久无看吼。你无爱经由我，爱透过我啦吼，爱透过我你才有法度行，才会得到救吼。好，所以因就甲即个耶稣基督的教示的教操规段摕来遮讲互即个老大家听嘛吼，才会得到救吼。所以你就想会到，伫耶稣基督伫迄当阵，伊伫咧做迄寡代志有偌白目，就是足白目嘛吼。我直接安尼讲吼，各位吼，耶稣基督，各位即个基督徒吼，就是要学耶稣的白目嘛吼。但是耶稣白目人伊3工后会死过我，你基督徒你做会到的吼。当然你信到迄个程度，你做会到啦吼。OK， 所以即个人耶稣有伊白目的即个能力，迄个本钱嘛吼。我拄则讲的已经，你各位就知影讲耶稣话白目啊，佮其他白目的就莫讲啊。我就故事太多，你家己去新约圣经的，你就以即种角度来看，你就发现讲耶稣话白目啊，即做白目的代志就敢做就对啦。讲话白目就话白目啦吼。好，所以呢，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吼。安尼啊，即项是第一要紧吼。所以人即摆伊就是照耶稣基督的即个模样吼，照耶稣基督款式咧宣告吼。耶稣敢真正希望你用即种方式来宣告。其实我心内是真正是足犹豫吼，或者应该来讲，我无安尼认为啦吼，我无安尼认为。耶稣基督其实伊嘛有讲过唱安尼话，比如讲，你著爱唱星啊吼，这样的温顺，你著爱唱蛇，这样的我袂记伊有一个词我袂记，可能搞刻啊啥吼，就是你爱灵巧拿蛇吼，你爱温顺拿星啊吼，星啊就是鸽子啦。伊讲对基督徒的即个勉励就是安尼吼，伊教伊的学生就是讲，恁著爱知影变巧啦，毋通讲像我安尼遮白目啦吼。意思你这无讲，我讲的吼，你毋通讲像我遮白目啦吼。你有讲迄个材料，你3工后若我都搁活，你再来白目袂要紧做你吼。好，安尼啊，即项是第一要紧吼。就是要信耶稣吼，才会得到救。即项是第一要紧啦吼，第一无换不要紧啦。甲老大家教一篇遮大篇啦吼。我教啦，无至今是真句仔话尔，规秒讲起，我已经开要1点钟甲各位吼教一篇遮大篇。至今虽然讲遮济话吼，老大家无。无应怀，无应得吼，老大家无甲应话啦吼，无应怀，无应得就是，这是白话吼，白话表达甲遮尔好吼，无应怀，无应得吼。你若无用白话啦，要文言要安怎讲？一声不吭哟，吼，这是文言的表达法可能啦吼，我无解，我认为应该是吼。老大家吼，无应怀，无应得，一句话拢无应吼。至今虽然讲遮济话吼，拄则规篇拢之前讲的吼。老大家无应怀，无应得，就换门徛对伊的房间去吼。你就知影即嘛，老大家有无欢喜啊吼，一句话都无讲吼。就换门徛。对伊的房间去吼，挖头就走吼，门徛小换伊老啊嘛吼，较袂跋倒嘛吼。所以看即个蒂莫斯写小说，其实即个动作啥吼，描写较足幼路的吼。你毋通看讲你就换门徛，就你若无其他无换门徛，就对伊的房间去的时阵，你会感觉敢若你都无迄个画面嘛吼，无迄个老大家挖头。一句话都无讲，离开迄种画面都无出来，甚至你都无感受到老大家心内迄种受气吼。但是伊讲就换门徛对伊的房间去的时，你就足强烈的感受到老大家心内的怒气，迄个
大受气吼。门徛免过说啊，吼，因之前应该拢讲过吼。门框啦吼，因为伊是白色骹吼，我拄则讲的，你看伊即只佫解释互你听，为什么伊爱换物件行巴倒？毋是干那老尔，因为伊有白骹吼，因为伊是白色骹吼，白骹啦吼，细支骹啦吼。因为伊是白骹嘛，所以伊着爱行路，要活身体，身躯要活身的时阵，伊着爱小换只物件吼，较袂跋倒去吼。好来，我看一下时间，55分35分钟吼。好，白骹，我有去迄个伫台湾叫啥？户政事务所吼，去申请阮兜的即个户口订本啦吼。日本时代对日本时代开始申请起吼，啊，所以伫顶头就会写讲啊，比如讲恁即个祖妈，恁的即个阿太吼，有白骹，伊就顶头有一栏就是一个栏位吼，有一栏有写地足，就是有写讲伊有白骹无白骹啦吼，产主吼，啊若有白骹，就写一个田字吼，产字吼。我即摆随摕出来迄个，我拄仔刻伫个拖内底尔吼。啊，就看着阮的即个祖公祖妈内底有白骹的吼。我觉得有啦吼。啊，伫个较早伫台湾沙巴人白骹足普遍的吼，可能客人较无啦吼，客人无白骹啦吼。啊，阮住伫台北，阮是好乐啦吼，所以我虽然就是有感受到一寡老阿嬷、老阿祖吼，迄年岁足大，我应该是祖级的吼。感受到伊敢若有白骹行路就看啊行呢。毋知是老还是白骹啦吼。我是捌听过阮同窗咧讲，因阿祖有白骹。OK， 好，我看嘛，会对3个册啊，搁一段好。来，咱剩的时间，咱来甲读一下。若无问题啦吼，咱就来读啦吼。有问题做你也唱问者，还是我看一下笔记顶头写无笔记。好来，咱来读吼。3年若无方便，玉文甲马文咱来读吼。好，对遮开始啦吼。对一。好来开始吼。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咱对遮开始啦吼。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来，玉文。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来，马文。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3年。一早起，老大家叫志勤。其实是拢写早起啦吼，但是我知恁关系讲早起嘛是会使吼。好 ，OK。我看读较侪呢，大家拢足够啊。听歌吼，红架顶遐个茶，该拼起来，免得互茶干得等。好，来到遮。玉文。紧看。毋是，琴歌哦，琴歌，嘿。琴歌，琴歌，红架顶遐个茶，家己拼起来，免得互大官得等。茶干，嘿，免得互茶干得等。哦，免得互茶干得等。嘿，免得啦吼，免得，因为免得啦，本来是免得无毋对啦，免得互，因为爱变落连落去吼，免得互茶干得等。来，马文。琴歌红架顶遐个茶，
甲伊拼起来，免得互地干咧等。来，Sunny，轻官红架顶遐个地，甲伊拼起来，免得互地干咧等。好，后骹即个dinosaur 恐龙你家己看即个，不管是你家己看文本还是看我直播的画面啊，倒迄个白话字一字一字倒倒久看会晓读袂你家己练习啊我来继续看志勤笑笑讲，安领地干太着等，学到遮，译文。志勤笑笑讲，阿娘地干太着等。OK， 伊毋是安领伊安领来，马文。志勤笑笑讲，安领地干太着等。来，Sunny。志勤笑笑讲，安领地干太着等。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来，译文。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马文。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Sunny。伊若看妈祖婆毋爱食，就会晓拼讨角。拼讨角我拄则读毋着第8条啦角字拼讨角。大家无啥称意应讲，哟，真是有影的食咧迄是一个意思若定咱讲到遮，译文。大家无啥称意应讲，哟，真是有影会食咧，迄是一个意思尔定。马文。大家无啥称意应讲，哟，真是有影会食咧，迄是一个意思若定。来，Sunny。大家无啥称意应讲，哟，真是有影会食咧，迄是一个意思尔定。志勤定。志勤讲，迄是无影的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着敬拜着后壁再读好。读到遮讲，毋通拜伊到安尼到安尼。来，译文。志勤讲，迄是无影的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到安尼。对，到安尼马文。迄是无影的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Sunny。志勤讲，迄是无影的代志，你毋通去拜伊到安尼。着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就是生咱灵魂的上帝。来到遮，译文。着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就是生咱灵魂的上帝。来，马文。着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就是生咱的灵魂的上帝。Sunny。着敬拜创造天地海万物的主，就是生咱灵魂的上帝。
地，伊咧出入落雨，互咱遮清用吼，照顾咱，搁疼惜咱，找耶稣来救咱，咱就反悔做伤长啊吼，找耶稣来救咱，到遮啦吼，来，译文。伊个酒出入落雨，互咱遮清因，照顾咱，搁疼惜咱，这耶稣来找耶稣来救咱。找啦吼，找就是派遣吼，找遣找耶稣来，吼，找耶稣来咧救咱。好，到遮吼，马文。伊伫出入落雨，互咱遮清因，照顾咱，搁疼惜咱，找耶稣来救咱。好，三年。伊伫出入落雨，互咱遮清用，照顾咱，互疼惜咱，找耶稣来救咱。吼，咱着反悔罪吼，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安领即项是第一要紧吼，来到遮，到第一要紧遮，来译文。咱着反悔罪，罪，嘿，咱着反悔罪，信耶稣，信耶稣，得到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安领，即项是第一要紧。来马文。咱着反悔罪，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安领，即项是第一要紧。来三年。咱着反悔罪，信耶稣，才会得到救。安领，即项是第一要紧。志勤虽然讲遮济话，老大家无印怀，无印得吼，到遮。志勤虽然讲诚济话，老大家无应怀无应得。来马文。志勤虽然讲遮济话，老大家无应怀，无应得。来三年。志勤虽然讲遮济话，老大家无应怀，无应得。怀是漳州腔啦吼，像台湾腔阮就讲huin，HUINN 吼huin。佫有啥物讲法咯？我煞袂记。我查一下大书店吼，汉字。对，我查。外开。汉字拍汉字。查个，哇！咱即满毋是要查即个查吼，看有偌侪读法吼，行吼，就是比如讲行管公路吼，怀吼，来就是即字啦吼，怀，东华腔怀吼，或者是漳州腔华华，另外全腔一个叫做，即我袂晓读吼，黄哦黄，讲起黄。OK， 所以这里画然后是腔高差尔吼。就花
门徛对伊的房间去，因为伊是白色骹。来，条文。就搬，徛对伊的房间去，因为伊是白色骹。嘿，来，马文。就换门徛对伊的房间去，因为伊是白色骹。来，Sunny。就换门徛对伊的房间去，因为伊是白色骹。好，感谢吼，咱读到遮，感谢各位，咱后礼拜再搁继续来读啦吼。明礼拜一休困吼，过来。关房，感谢各位。再会，拜拜，下拜再过来。